觉得像那种人特别多的公共场合那种地方。公共场合呀，我觉得就包括我，因为我就是单身的时候，如果看到有情侣在街头接吻，我就会。我觉得在公共场合都挺不合适的。我觉得他们可以找一个比较安静、幽密一点的、环境好一点的地方吧。我觉得人少一点，公众场合，觉得非常的不雅观。然后就是还是尽量就是在没人的地方吧。那您有什么建议给这样的？就是还是你在你自己亲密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注意一下周围人的情绪，毕竟现在单身的那么多，对吧？然后你让别人怎么过呀？图书馆，去图书馆就是学习，克制一点吧。那您有什么建议给这些？就是希望能，让他们自己就在那种人少的地方，或者是没有人的地方，他们自己去那个就行。公共场合有人的地方，在教室，尤其是坐我前边的那些，就是不尊重自己，也不尊重对方，就是想为旁边的人想一下。